养生侃侃而谈，健康如约而至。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咳嗽是一种常见的呼吸道疾病，诱发咳嗽的原因有很多种，粉尘过敏、呼吸道感染、吃东西卡住等等。其中，呼吸道感染引起的咳嗽，除了药物治疗，我们在日常生活中也可以吃一些食物进行缓解。一起看看都可以吃一些什么吧。第一种，枇杷。枇杷的果实和叶子都可以达到止咳化痰、清肺的作用。我们可以把枇杷和枇杷叶子熬成汤饮用，也可以用枇杷和糖熬成汤食用。这两种方法呢，都可以达到止咳的效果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自行选择。第二种，胖大海。胖大海性凉，有清热润肺、止咳利喉的效果。用胖大海和冰糖泡水喝，可以使效果达到最佳。而且胖大海还有润肠通便的作用，便秘患者也可以尝试此方法。第三种，金桔。金桔也具有止咳润肺的效果，同时把金桔水煮出来的金桔水可以缓解喉咙痒和痛的情况，能很大程度的缓解咳嗽等症状。那咳嗽是呼吸道常见疾病，我们平时要经常锻炼身体，提高身体的免疫力。生活中开窗通风，加快新鲜空气的流通，预防呼吸道疾病的发生几率。上班族每天对着电脑，时间长了就会有肩膀酸痛的情况。怕冷怕风吹，那有时候晚上疼的都睡不着。其实这可能是肩周炎发出的信号，那该怎么办呢？那今天木子就教大家一个动作吧，或许能够帮你缓解肩颈不适，预防肩周炎哦。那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先坐在椅子上，双手食指相互扣住，放在我们的下巴上，然后两手的手臂向上翻起来。到最大的极限后再返回来，这样来回的做3分钟。那做这个动作可以大幅度的活动我们的肩膀，锻炼肩关节，能促进血液循环，对缓解肩膀疼痛、预防肩周炎有很好的效果哦。那要注意的是，做的频率不用太快。大家都知道年纪大了长白头发呢是很正常的，但很多人年纪轻轻也长出了白头发，还要总去染发，真的挺麻烦的。那不妨试试用下面2种黑色食物熬粥喝，或许能够帮你延缓白发生长。黑豆中呢含有较多的花青素，可以帮助延缓衰老。除此之外呢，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E 和黑色素，把它熬成粥或者是做成豆浆喝，可以改善血液循环，让肾脏气血充足，能帮助滋润秀发，延缓白发生长。黑芝麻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A、维生素 E 以及铁、铬等微量元素，能促进血液细胞生长。熬粥时呢放2把，能帮助滋补肝肾、美容养颜，预防白头发生长。麒麟臂、水桶腰、大象腿，这些不仅影响我们的气质和美观，而且还影响健康。那想要瘦下去，就要管住嘴，迈开腿，尤其呢是在吃的上面一定要注意。那今天木子给大家推荐2种瓜油食物，让你吃着也能轻松享受。第一种，木瓜。木瓜里有木瓜酵素，不仅可以分解蛋白质和糖类，还能够帮助分解脂肪，促进新陈代谢。所以呢，经常的吃一些木瓜，有利于多余脂肪的排出，有很好的瘦身作用。第二种，燕麦。燕麦含有的可溶性膳食纤维很丰富，而且很容易被人体吸收和利用，并且燕麦热量很低，多吃能够促进肠胃蠕动，预防便秘，有很好的刮油排毒的作用。那大家可以用水果搭配燕麦，这样吃非常有营养。病从口入，现在的人面对着琳琅满目的美食，再加上不好的生活习惯，慢慢的就出现了尿酸高的情况。那尿酸过高很容易引起痛风。那想要平稳尿酸，可以常吃一些利尿的食物哦。那不妨试试下面这2种吧。冬瓜是生活中经常会吃的了。冬瓜中的水分含量很高，尿酸高的人经常吃，可以促进身体的代谢，有很强的利尿作用，对促进尿酸排泄也有帮助。菊苣别名又叫苦菜，其中含有丰富的氨基酸、维生素、胡萝卜素等，有清热解毒、利尿消肿的作用。那经常吃一些也能够帮助排出尿酸。那将冬瓜和菊苣搭配一起吃，对排出尿酸、预防痛风效果会更好。
雄激素对男性很重要，如果呢雄激素充足，那么男人看起来也会更有魅力。那也有一些男性缺乏雄激素，那该怎么办呢？不妨尝试下面这2种天然雄激素吧，能够帮你补充雄激素，保养肾脏哦。鹌鹑蛋。鹌鹑蛋大家肯定都吃过吧？鹌鹑蛋呢含有的营养成分很高，其中含有多种氨基酸和大量的卵磷脂。那男性朋友适当的吃一些，可以促进雄激素分泌，还有养护肾脏的作用哦。黑枸杞富含花青素，有很强的抗氧化性，那经常吃可以延缓衰老，而且黑枸杞属于黑色食物，黑色入肾。所以黑枸杞还有补充雄激素、养肾护肾的作用。过了40岁后血管会开始老化变硬，如果血管堵塞，会增加血栓的几率，所以要多注意保养才行。俗话说，早点养血管胜过老来治。如果40岁后能够坚持做好3件事，或许有助血管健康哦。1. 多喝水，每天喝足够的水可以帮助稀释血液，促进血液循环，有利于身体的排毒，对养护血管有很大的帮助。2. 多运动，那40岁后为了自己的健康，不要再懒了，多做适合自己的运动，可以加快新陈代谢，促进血液循环，也能够帮助预防血管堵塞。3. 多吃疏通血管的食物，那生活中有很多这样的食物，比如洋葱、黑木耳、荷叶茶、苦荞茶等，平时多吃一些，有助血管的健康哦。大家好，今天来给大家说的是46到55岁是养寿期，那做好2戒2勤，身体或许会更健康。那下面我们就来看看是哪2戒哪2勤呢？戒熬夜，人到中年熬一次夜，并不是简单休息一下就可以恢复的。那长期熬夜会导致抵抗力和免疫力下降，不利于身体的健康。戒生气，年纪大了，如果经常生气，很容易使心血管出现问题，所以生气也要避免。勤运动，运动可以帮助增强抵抗力和免疫力，促进身体的血液循环，有利于身体健康。不过要选择适合自己的运动。勤喝水，多喝水能够帮助身体代谢，促进血液循环，对血管健康有利。所以46岁以后要养成多喝水的好习惯，或许有助长寿哦。我们人体有12条经络，而经络就像体内的交通网，如果经络堵塞了，人就容易生病。所以保持经络畅通很重要。今天教大家2个动作，每天坚持做，对疏通经络有帮助。动作1，自然站立，左脚向前迈1步，向前弓步，右腿保持伸直，然后双手交叉放在左腿上，这样向前压腿，坚持做1分钟，再换右腿，每天做5到10分钟就行。这个动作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打通全身经络，畅通气血。动作2，两脚分开和肩膀同宽，2手手臂向身体两侧伸直，手握拳，然后由内向外转动100次，再由外向内转动100次。转动手腕可以刺激6经，也能够帮助打通经络，促进气血运行，对血管健康有帮助哦。得了，就8这些吧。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可以给我留言，下期见，拜拜。